今天晚上7点半，我跟李倩约在老正兴。跟我说这个干什么？他想跟我复婚。你呢？我说实话，她是我唯一爱过的女人。我希望你不要讨厌我。你喜欢过我吗？你呢？到目前为止，我只喜欢过你一个人。对不起。没关系，但我更喜欢事业，喜欢工作，挣钱。我会帮你，你是公司最好的员工。明天我还是你的助理吗？这个职位对我很重要。家里人以为我在上海有车有房，有男朋友，日子过得很好。我对他们撒谎，但我按我的计划在努力。如果可以，工作上我也离不开你。那就好了。稍等一下。这里头3万块钱，还有这间公寓的房卡。干啥？上个月你说你喜欢一个包，我没时间陪你去看。3万块钱应该够了。我以后可能不住在这儿，你要是愿意的话，就搬过来住。省了房租，也不用再跟别人挤了。你住哪？我跟李倩之前那间公寓一直都空着。哎，一瓶黄酒。哎，好。漂亮，没有变。公寓钥匙看到了吗？不要再发了。舒服，你挺能喝呀！啊，这10分钟没到，这一瓶都快被你喝完了。我从来不喝酒。哼，骗谁呢？啊，不可能。我也从来不说谎，除了对家里人说谎。那不还是骗我的？所以呢？我不是好人，咱们俩都一样，啊，差不多。那人谁啊？那贼头贼脑看我啊？哎，傻不傻啊？我死党，说说，人才，幸会啊，幸会，幸会！过来，来来来来，来，这人才也不能光喝酒。得垫一点，是不是？你点菜啊？啊！于小姐，您的钥匙。谢谢。
才多大了？啊？一晚上在餐厅一直在发信息。哼，26岁。比我刚认识你的时候还要小几岁。哼。你爱上他了？不爱。要是我不回来，你今年就有爱了。或许吧，但是我跟你相遇的感觉不一样。你还爱我？一直都是。那为什么又有了他？因为你走了呀。我回来了。所以我来之前就跟他说清楚了。说得清楚吗？我不想知道他是谁，只希望不要影响工作。怎么会影响工作呢？我敢断定他是 YDH 的。早点回去休息吧。今天在电梯里的时候，我真的觉得我的人生是要完结了。我是把我那即将要完成的事情我说出来，这样就算我从8层电梯掉下去，我也死而无憾了。你这样实现不了。说得好，我怎么样才给你实现？我有一张计划安排，3年的。这么大一面墙，每天每小时要做什么都有安排，都有规划，每个月、每季度、每年都有目标，3年才能达到预定设想。老师，他不都在变化吗？你事先安排好，他没用。你这样是什么？随波逐流，一事无成。酒来了，谢谢。你先放着，先说说。上中学我做了一个6年安排，3年目标全年级第一，5年目标全校第一，6年要上最好的大学，达到了。上大学我做了一个4年计划，本硕双修，毕业呢进世界500强，达到了。运气也太好了。运气执行要具体细节才能达到目标。哎，怎么个具体法啊？你那 YDH 那3年到底是怎么计划的？ YDH 那3年啊，嗯，第一年、第二年，除了上班那几套制服，不买新衣裳；下班，睡衣、睡裤不出门，少看电影，不买东西，不逛街，化妆品用便宜的，便宜的也能用。你看，你看，坚决不坐出租车，多提前买月票。租房子，一定要合租，那石库门的老房子，又便宜又有品位。3000块，寄回老家。1200房租水电。1000块，平时吃用。300块交通费。1200不可预见交际费。还剩3300。300块买女性用品。3000块，投资小额期货。期货呢，每户最低是5000块。我三朋友的股。要不咱们换个别的话题吧，听着怪苦的。哎呀。你还没听第3年呢，听完第3年你就不觉得苦了。第3年怎么着？第3年是吧？嗯。
第三年呢，在上海买房，业绩做到分公司第一，加班时间最长，从来没纰漏。三年一满，公司呢就派我去巴黎总公司一年，薪水放欧元，比原来多出来14000，这10000多怎么样？怎么样？每个月给我爸和我奶奶多寄3000块。然后呢？然后啊，然后。这怎么了？这想吐啊？啊！姑娘，这三年计划里都没有谈恋爱、结婚、嫁人什么。哪有时间呀？事业理想，我谈恋爱结婚，只能选一样。换做你，你选哪样？